最近天热起来了，大家是不是都在忙着研究减脂餐？今天就给你们分享一款无论是味道还是口感都非常好的全麦坚果面包，100%全麦的哦。为了让面包的口感更松软，还是跟前面雷神面包一样用烫种，但今天的含水量会更大一点。全麦粉加盐糖，然后刚烧开的开水拌匀，我糖用的是零卡糖，然后包上保鲜膜放冰箱冷冻降温。如果时间充裕的话，烫种也可以提前一个晚上准备好，放冰箱冷藏备用。现在屏幕上看到的是煮面团的配方，用的同样是零卡糖。然后鸡蛋，你看我用的是两个，但是这个鸡蛋特别小，两个才70克。注意看，牛奶是冻成冰渣的状态了。前面准备的烫种降温后也一起放进去。面团搅打出膜之后，再加入盐和黄油。将黄油和盐包入面团，然后继续搅打大概3-4分钟，将黄油完全被面团吸收之后，就能有手套膜。面包里面用到的坚果，我用的是这个百草味的本味榛果，它是分区锁鲜的，所以坚果更加酥脆，果干也会更加饱满水润。看看这个分量特别足，应该是我吃过最高品质的每日坚果了。加入面团之前，可以将大颗粒稍微切碎一点。打出手套膜之后，再加入坚果，然后再搅打1分钟，打匀就可以了。再将面团整理光滑，密封发酵至1.5到2倍大。发酵好的面团再轻轻拍打排气，然后平均分成8等份，每一份大概是160克。再将每一份滚圆，然后盖上保鲜膜松弛20分钟，因为是全麦的，时间会稍微长一点。松弛好的面团底部朝上，然后压扁，再稍微擀薄，也不用擀得太薄，厚度大概在0.5到0.7厘米吧。然后将收口捏紧，再整理成橄榄状。全部整形完之后，再盖上保鲜膜二次发酵，发酵至蓬松。看视频里面就是发酵好的面团啊，你抖动的话，它会有那种暖乎乎的感觉。在上面塞一点干面粉，然后中间划一道口子，再挤一道室温软化好的黄油，然后放入预热好的烤箱，因为同时烤两层，所以用的是风炉，170度，25分钟。刚出炉的全麦面包外皮是酥脆的，因为加了黄油嘛，里面特别的松软。切开看看里面的组织，真的一点都不像100%全麦，很松软很松软。一般早餐的话，我就2片全麦面包，然后酸奶，再加一包每日坚果，基本上就饱了，有时候还会再加一个鸡蛋。